穿袜子吧。奶奶那里好多胶啊，我们随便砍几颗回去。你不洗你穿嘛？哎，好呀，这样好看。这脏不没收哎。哎，你从什么？上个月还没摸我。上个月我上个月冇摸，系佢唔脏过。今天唔走哦。我上个月我都唔知喎，又要切咗。梗系。哟。系。呢条色子整切好嘛？胶切。差唔多系嘛？胶切啊。好似用咁太阳。又要咁太阳。我脱了还吗？我用了。你还没脱没脱？我用了，但你又穿不回来了。看我穿的衫嘛，又绣满了我呢。嗯，我让他脱嘞。你要几寸啊？哎呦，有几斤啊？几十斤。几十斤重。嘿呀，看羊婆嘞！这个树上黄了，先砍了。下来了。你小心锄头给你扇了。哎。这胶嘞，搞得衣服很难洗的。就后来没有电，不敢砍去哦。羊婆砍去后来。给小鸟吃了，一熟就给小鸟吃了。让它像吸贴到一起。好，我得小一点，咱们。哎呀，这个本来可以吃的，我也给小鸟吃了。不要了，看一下这个，这个还差一点点。先拿回去再说。再切摩托车杆啊，好吧，看多了吃不完，先砍了两颗回去。